儿童医院内，小朋友戴着口罩出门，不只是怕感冒病毒传染，还要多少防一下现在外头的霾害脏空气。一直咳嗽，然后就是一直以为是感冒没好，然后但是昨天咳到有那种过敏的声音，这样就那个气喘的声音啊，就吓到我，想说怎么会有那种声音这样子，然后想到啊，然后有听说这2天空污蛮严重的，对，然后说是不是这个原因，然后又去外面跑啊。这2天环保署监测的空污指数有多严重？看看这个即时影像监测图，台中市7期豪宅区，左边一眼望去灰蒙蒙，和之前的影像对比，看起来就像隔了一层纱。万华监测站看出去，本来高耸的台北101跑到哪里去？今天东风转北风，北部境外污染物跟着变多，空气品质真的好差。往南走，云林台西更严重。看看麦寮这画面，本来清楚的6轻工业区内好几根大烟囱，却像监测镜头坏了一样，白白一片，什么都看不见。红害就是以前的紫爆，定义是对所有族群都不健康。出门在外，要是没做好防护，身体反应很直接，咳嗽天天地咳。这几天你有几颗？这几天台湾西半部空污严重，但这样的情况还会持续至少2天。过敏、呼吸道容易不舒服，这几天最好减少出门。TVBS 新闻陈淑贤、洪彩伦台中采访报道。